做人最重要的是让别人对你产生信任，无论遭遇多少风雨，承诺过的事，无论多难都应该履行。诚信是立身之本，不能轻易违背。一个人如果经常出尔反尔，时间久了，别人便不再愿意与之来往。穷不是问题，但欠钱不还，则是人品的缺陷。金钱虽然可以再赚，但诚信一旦破裂，就像破碎的镜子，无法恢复原状。再怎么困顿，也不能说话不算数，因为失去信任的人，无论走到哪里，都会举步维艰。这个世界上，聪明的人不少，但有底线的人却不多。机敏与精明并非坏事，然而过度算计，便会失去做人应有的分寸。为人处事，最忌讳耍心计，表面上道貌岸然，背地里却满是算计。这样的人迟早会被别人疏远。阴谋诡计或许能带来短暂的利益，但终究无法赢得长久的尊重。真正聪明的人都懂得与人交往时保持真诚，因为他们明白，一时的得失不重要，长远的信誉才是立足之本。世事无常，但坚守底线的人，无论处于何种境地，都能活得问心无愧。行为端正，才能在人生的道路上站稳脚步。诚信是一个人的根，厚道是一个人的福。当一个人走得端正，才能获得他人的敬重。无论是顺境还是逆境，都不能为了眼前利益而违背原则。贫穷时不欺骗朋友，富贵时不忘记恩情，这是做人最基本的修养。世上最珍贵的不是金钱，而是一颗无愧于心的良知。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真正懂得生活的人，都知道财富只是人生的一部分，而人品才是决定一个人能否走得长远的关键。没有良知，再大的能力也无法让人幸福。成功可以靠才华，但真正的长久立足，靠的是人品。世上所有的机会，都会留给值得信任的人，所有的好运，也只会降临在心存善念的人身上。黄金虽贵，但也比不上内心的光明磊落。钱财可以堆积，却无法买来别人的尊重。真正有智慧的人，都懂得品行的重要性。他们知道，拥有好人品，才是一个人最大的财富。世界瞬息万变，但做人最基本的准则，从来不会改变。行走于世，最不能缺少的，是对原则的坚守。利润再诱人，也不能违背良心去获取。权力再大，也不能践踏他人的信任。人生是一场漫长的旅程，最重要的是保持一颗善良的心。那些看似不起眼的诚信，往往是决定成败的关键。踏实做人，光明磊落，才能真正赢得别人的信赖。机关算尽，终将害己。唯有真诚待人，才能获得长久的幸福。做人不能只为眼前的利益，而忽略了长远的未来。所有的好运，都是过去积累的结果，而所有的困境，也往往源于曾经的选择。品行端正的人，纵然一时落魄，终究能够东山再起。而为了短期利益而不择手段的人，即便曾经风光无限，也终究会遭遇困境。世界从来不会辜负善良的人，也不会永远纵容那些不择手段的人。所有的成功都建立在人品的基础上，而所有的失败往往与贪婪和算计有关。人品决定了一个人的高度，也决定了人生的厚度。金钱固然重要，但若失去了做人最基本的诚信与善良，那么即使拥有再多的财富，也终究难以安稳。真正聪明的人，从来不会因为一时的利益而丢掉原则。他们深知，做人不能为了眼前的小利，而放弃长久的信誉。与其斤斤计较，不如放眼未来；与其耍小聪明，不如踏实做人。脚踏实地，行事端正，才能在人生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相反，那些为了一点点私利而坑蒙拐骗的人，最终只会被人唾弃。诚信是一个人的根，厚道是一个人的福。当一个人内心坦荡，行事端正，便能在人生的舞台上闪闪发光。世事变幻，但真正值得坚守的东西从不会改变。人生在世，不求大富大贵，但求无愧于心。小聪明或许能带来短暂的得失，但长久的安稳，则取决于一个人的品行。真正能长久走下去的人，都是那些拥有良知，并且始终不改初衷的人。时间是一面镜子，能够映照出人心的善恶。岁月是一场考验，能够检验出一个人的品行。唯有那些坚守原则，不被利益诱惑的人，才能在人生的长河中活得稳当且安心。做一个值得信任的人，才能收获真正的尊重。无论人生的路途如何曲折，都应该保持诚信与善良。与其算计别人，不如光明磊落地活着；与其贪图眼前小利，不如着眼于长远发展。真正的智慧，不是精于算计，
而是懂得守住本心。那些在人品上能够坚守原则的人，无论遭遇多少挫折，最终都能东山再起。做人最关键的是拥有良知，最重要的是保持诚信。只有这样，才能在纷繁复杂的世界里活得长久，站得稳当。